结果是河豚。不好意思哈，我谨慎一点，因为这是来日本到现在比较搬得上台面的一只。马吉库，哦，这一只有了，耶，先把它捡过来。是。是哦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哎，有没有？有，有喽，来喽！不要拉起来是河豚，咖啡。有了，而且不小心。嗯，对啊。哎，重来啦，重来！看，不要跑了！哎，这是草河豚。我不知道哦，草河豚啊，干超大的啦！这河豚到底在大什么啊？哎。重点是它还吞很深，重点是它还把线咬断。没见到。我还有一门。那里啊，那里啊，那里是常用的。看杆身不够长，赶快跑回家，拿了一只放在家里超久的阿布的铝杆，看能不能跑远一点。而且潮水快要停了，我赶快回到钓点。今天还不错，因为其实沙说已经算尾声了啦，然后最近天气也都还蛮冷的，然后沙说也退到比较后面，还好这边的海滩是一直1-2公里都蛮浅的，所以他们也不太可能跑到多深的地方。刚刚还有一个路亚阿伯问我说，我们要钓什么？是钓呱呱吗？我说不是，钓沙说，他也冷笑了一下，没想到还有这种大条的。OK， 我们就回到钓点继续钓。出体！やったー！ほらほら！
小心后面有人要过。好。やったー。キス。这脚来到落就丢啊啦！对啊，我刚刚不是跟你说我钓到了吗？然后，小杂宝。哎，我第一次钓到了。哇，错的哦。出了，这一只出哦。这才是日本的 kiss， 这才是日本的 kiss。对，刚刚那个是台湾游过来。出哦。应该是中了。中了！活的。有了！有了，中了！下面这一只，可是下面。低属性哦。等一下，我先洗一下它。终于可以一个人吃了。好。OK。我先把这个先把挂挂放掉，对，先把花生放掉。拜拜。